马祖当地的小朋友用福州话唱出马祖歌谣《冬节歌》，为马祖音乐会揭开序幕。由文监会所属台湾国家活乐团与连江县政府共同主办的《蓝海的故乡》马祖音乐会，将以充满马祖意象的音乐及视觉设计为主轴，邀请民众一起透过直达人心的音符，认识马祖的文化与风貌。整个台湾，包括全世界，都热烈的在庆祝这一个建国百年。我们马祖也不例外。我看不只是这一场音乐会，还有平安灯的点灯仪式，还有和平公园的一个建立。另外，我想这个音乐会以外还有坑道音乐会啊，可以说，这活动非常的充实。此次音乐会由台湾国家国乐团与台北爱乐合唱团合作，首演一系列为马祖量身打造的精彩乐曲，希望借由大型国乐团与优美人声，传达出马祖的万种风情。8月6日于台北国家音乐厅，8月25日于马祖南丹体育馆精彩献奏。购票详情请洽两厅院售票系统。卫健会媒体公关组台北报道。